全是鸟啊，这是啊？燕窝里的呗。啊，它在燕窝里下崽啊？啊，飞下来了，上不去了。给整点水呀妈。我给他做的，给他奶，他哪喝呀？这玩意哪喝奶呀？这玩意给整点水，喝点水阴阴嘴呀。你不要骚。那个我要的时候，他是养的鸟，他光给他奶喝。我这个给他不喝，那水是以前的，我也开不开这笼子。妈，刚才大鸟来喂食来了。大鸟过来喂食来了。喂好几次，你爸也看，我也看，6只。看它干啥呀？小猫，我在那里头放出来，它一家伙就给它整倒了。这不是6只，它那个小鸟，它在这外边这个小堆儿，它一家伙没怎么着，把它那个脑袋给薅下来了。哎呀妈，小猫那色的呢？气得我拿着棍子就打它，它跑了2天也没回来了。吃了2个了。你离得远远的。这不成，天天我和你爸睡着了。一直干活，一直在看着他。你看他小脑袋出不来。啥呀？那个毛就给他，那身子在里边，脑袋没了，那毛给薅下来了呗。抓着呗。那么气人。离远点的，晚上你给拿屋去。我知道，每天晚上就在屋里拿。那个毛一家伙在凳子上放出来，他给他整倒了。有一个大鸟上屋里去叫我去了呗，是吗？上屋里去怎么乱飞呀？我一看怎么回事了，猫在那儿整着鸟呢，我撵了好几回了。小鸟真通人性啊！是啊，它是一对大鸟，猫，那个进屋去叫人去叫我去了，我就打跑了2天，这个猫也不敢进来了，也不敢回来了。早晨又跑出一个，它就是跑出一个，每天都跑出来，我怕找小猫给吃。咋跑出来呀？这笼子？这有缝啊，这不是我给绑上了，有缝，它有个缝，它就钻出来。小多可爱呀！哎，这么可爱哎！它这尾巴是红的，可好看了。现在还不行呢，还不能飞呢，那等长大这个放走啊。现在飞它飞不高，你飞出来就找毛吃了。你这几天不用碗吗？你拿给点奶倒碗里让它喝。这几天还没干别的呢，我和你爸挂着看小鸟，出去了就这不成，出去了我就用这个线给它吊起来。对，吃了钱就差不多了，赶吃了钱喂大了，我赶紧给它放出来，和大鸟一起走吧。喂了，大鸟来喂食来了哈，吃了。大鸟来喂食来了哈。不怕人哈。大鸟。俩鸟吗？那个呢？一会儿来喂了就。轮班喂啊？可以吃鸟，一个公的一个母的轮班喂鸟。不可呀，他们应该不可。大鸟一来，全鸟使叫唤。它是啥鸟啊？春天回来，秋天飞南方小鸟。这啥名我不知道。大鸟又来喂食来了。